大家好，前面我们对主板的开机电路进行了非常详细的讲解，相信大家都已经掌握好了。下面我们来进行实例的学习。在学习之前，我们首先要熟悉热分枪的使用。大家拿出准备好的热分枪，我们一起来看。先来看前置面板，左上角是生产厂家，我这里是兆信 SMD Workstation SMD 返修工作台，这是它的型号 850A+。这个区域是 Power 电源开关，一共有两种状态 On 开 Off 关。从热分枪的名字我们得知它既有热量又有分量。我们看下面 Heat 为热量，这边的 Air 为分量。这两个红色的是发光二极管，热量用摄氏度来表示，从150一直到500摄氏度。这个白色所对应就是当前温度，比如现在为300摄氏度。分量一共有8个档位，现在所调的是5档。下面这两个英文 ESD 防静电， Safe 安全，说明它是防静电安全设计，避免因静电和漏电损坏 PCB。 这是操作面板认识。我们再看上面，这个是提手，方便我们搬运。我们看这里的注意，第一次使用前请拆除机身底部紧棒螺丝，后方可通电，否则将会引起严重故障。下面是相对应的英文提示，这里的 M5 审理时红色标记， M 是螺纹的代号， M5 审理时表示直径为5，长为10毫米的螺丝。我们倒过来看一下，这里有标记，运输紧棒螺丝，使用前请拆除。好，我们拆下这个红色的螺丝。我们插上电源，大家可以看到 L 指示灯发光。取下手柄，用手放在枪口前面，可以感觉到有空气输出，这是插上电源插头的情况。我们再按下电源开关，使 Power 处于 On 状态。大家看，此时 Heat 的指示灯开始发光，表示内部的加热丝加热，枪口开始送出热风。请大家注意，因为操作时温度在300摄氏度以上，枪口不可对着自己或别人，以免被烫伤。我们在不使用时，将手柄放在焊台旁边的支架上，这是我们要养成的一个使用习惯。另外，热量和分量开关也要协调好，不可以长时间的高温度低分速使用，否则容易引起热风出不去，而把手柄融化的现象。好，我们将 Power 置于 Off 档关闭，此时
内部管件又开始输送凉风，使发热丝和手柄降温。因为降温有一个过程，我们不可以马上拔出电源插头，要等内部冷却完毕，IR 指示灯熄灭，再拔下电源插头，这样才能更好的延长发热丝的使用寿命。如果长时间不使用，最好拔下电源插头，因为即使将 Power 开关关闭，也会有少量的电流输入。这是我们所说的外部结构，有外壳、前置面板、手柄，通过胶管跟内部连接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内部的结构。先把两边的螺丝引下来，右边有4个，左边也有4个。我们先把这个支架取下来，上面也有一个螺丝。我们再转过来，取下后面的螺丝，取下外壳。我们看一下内部，这里是 PBA。我们知道 PCB 是印刷电路板，也可以简称 PB。IPBA 是 Printed Board Assembly， 是指装配了元器件后的电路板。请大家注意 PCB 和 PBA 的区别。这个黑色的是气棒，里面有密封的电机。白色的是气囊，它跟我们日常生活中所见到的抽水机原理相同。气体从这个胶管进来后，到达气棒内，气棒产生的压力，空气通过这个胶管输入到气囊内，再通过气囊连接外部的胶管，一直输送到我们的手柄，然后从这里出来。好，我们最后来看学习机构要求：一、简输入和焊台的外部和内部结构组成；
2. 拆开热混焊台的外壳，分析它的工作原理。